高雄内位的这个艺术中心，因的大厅，今年10月佮推出14条新的歌曲，有高雄角甲国角，逐工是轮流安尼放送，互民众会当亲像伫咧演奏现场共款听到这音乐。即马高雄嘛，成做亚洲第一个以这款方式来演出的城市。 高雄内位艺术中心传来高雄角演奏，不过拢无表演者，原来声音是为喇叭出来。这是内位声响的体验。这片场地比较乐团规模，由60个组喇叭组成，创造瓦镜舞台演奏的体验。每一个喇叭拢传出一种乐器声音，伫每一个喇叭背后拢有小解这是啥物乐器。现场的民众是听甲真凄悲。我甲徛喺正中去听，我感觉讲迄声音哦，就敢若类似咱的迄个人演奏会，你徛喺正中咧听现场迄个感觉，我感觉足赞的。因为用这方法是我倒伊无看到的，我做解比较好听，声音比较流放，比较声音比较大。 内位声响体验10月份时，佮推出14首新的音乐，是法国创作者甲高雄乐团、高雄国乐团做伙完成。这摆音乐版本的升级，国乐歌曲真特别。9首音乐是以台湾文化历史为主，这首《关自在》是所有歌曲内底唯一有人写唱歌的歌。 高雄角甲国角逐工会轮流放送，若原音重现，嘛互民众免去音乐厅，就会当亲像家入音乐厅听乐团咧演奏。一般的艺术中心是看展览，来者是听展览，嘛互高雄成做亚洲头一个以这款方式展演城市。记者钟义辉、邱昭勇高雄报道。